又到了山海气象的时间了，明天的天气会是如何呢？我们来请教气象主播老魏，老魏请说。是的，Umas。 各位观众朋友，来猴的大家晚安，欢迎来到山海气象的时间。受到东北风减弱的关系，今天白天的温度是暖和许多，感觉起来也算是蛮舒适的。虽然呢，今天在阴风面的北海岸还有宜兰以及花莲有降雨的发生，但是雨量雨势都非常的小，以及零星的。至于明后天的天气状况是如何，天气还会不会一天比一天来得更好？我们就先从卫星云图上一起来看看。从卫星图上呢，可以清楚的看到，在我们附近是只有一些薄薄的云，所以呢，天气总的来说。 算是非常的好，特别呢是在西半部地区，由北到南呢，明天是多云到晴的天气状况，特别是在中南部地区，越往南走天气会越好。不过呢，这个时候就要提醒在中南部地区活动的观众朋友，白天太阳露脸时呢，紫外线的强度是非常强的，所以呢这个防晒的工作还是要做好。而回到东半部地区来看，明天的天气呢跟今天相比是很类似的，是属于阴天的天气状况。 纵然呢，部分地区呢还是会有一些降雨的情形，但是呢，就像之前所说的是非常零星的，对民众外出的行程影响不会太大。而关心完了天气上的变化，至于温度上的呈现又是如何，我们再从下一张地面天气图一起来看看。以我们原住民族地区来看呢，今天嘉义的阿里山最低温是降到了9度，已经算是蛮冷的了。而从地面天气图上呢，可以清楚的看到。 原本在我们北方的冷高压呢，就会出海，强度会减弱，而我们原本的风向是东北风，会渐渐的转为吹东南风。再加上明天我们处在封面的全域人，所以呢，相对来说我们的温度会算是蛮暖和的。就以北部平地地区来说，明天的最高温呢会来到28度，而在中南部地区的高温更不用说，是非常热的，最高温预估会突破31度。但是还要提醒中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，目前呢要适时的增减衣物，因为呢。 日夜间的温差会是非常大的，白天太阳出来的时候温度会飙升，但是入夜之后温度又会再往下掉，所以呢衣服要适时的增减。而在我们高海拔的山区部落呢，现在都偏冷，所以呢部落族人一定要做好保暖的工作。至于更详细的天气预测，一起来看为您整理的山海气象。 首先来到亚美达乌族人的兰屿，温度是落在22到25度之间，有短暂阵雨；而在台东的南回地区，最低温会降到20度，高温有26度。台东市区一带最低温有19度，而高温会来到27度。台东地区这个纵谷，最低温会降到16度，而高温有26度。台东的海岸线最低温会降到21度，高温有27度。 花莲的南区高海拔的卓溪入夜之后是偏冷的，最低温会降到9度。花莲中区一带最低温会降到17度，而高温有26度。花莲市区一带最低温会降到10度，高温有26度。秀林跟新城最低温会降到18度，而高温有26度。宜兰的大同跟南澳最低温会降到16度，高温就只有23度，来到南部地区的屏东，狮子、牡丹跟满洲最低温会降到21度，高温有26度。太武、来义跟春日最低温会降到20度，高温有27度。雾台、三地门跟马家最低温会降到19度，而高温有28度，日夜间温差大。高雄的三个原乡地区最低温会降到15度。 嘉义的阿里山入夜之后也是偏冷的，最低温会降到13度，高温只有21度。仁爱、鱼池、水里还有信义最低温也很冷，会降到12度。台中的和平最低温会降到13度，高温有23度。南庄、狮潭、泰安最低温会降到16度，高温就只有25度。 关西、尖石、五峰最低温会降到13度，高温有27度。回到北部地区，乌来跟复兴最低温会降到15度，而高温有25度。好的，到星期六之前，各地的天气还有温度一天会比一天来得好，感觉都会很舒服。不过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入夜还有清晨这个时刻，温度都是偏凉，甚至是偏冷的，大家一定要注意保暖的工作。 这就是今天晚上到明天的气象预报，部落的天气资讯，原氏气象团队为您掌握。